19, 17, 16, 15, 1492年，多么遥远的历史，但我感觉又好像那么近，那么触手可及。或许自己就是当年亲身经历其中的一个传言。我相信轮回转世是真实存在的。10月12日，好巧，今天刚好就看到哥伦布的电影，刚好又来到宝安欢乐港湾的海边。总之，心里充满着一夜感，很神奇的感觉。